发呆熊住在沼泽附近，里头有讨人厌的鳄鱼，我们难免生活当中会遇到一些讨人厌的家伙嘛，找他麻烦，他就说啊，那你要搬走啊，你不会紧张吗？你要积极一点啊，想想办法哦。事实上，这个发呆熊在森林里面有一个秘密基地，每天傍晚会在那边待一段时间，在秘密基地的时候，他谁都不理。他有好多好朋友都找不到他。他说啊，白天光是要打发这些恼人的蜜蜂避开这些霸道的鳄鱼，光这些我就很烦了。所以他发呆，但是他发呆也没有滑手机啊，他在什么？他在放空，就连去想着要怎么解决的这个事情他都先搁下，专心放空。他说啊，走累了我们也会歇歇腿啊，口渴了会喝水，想事情想累了，也要让我们的心，就我们的大脑休息一下所以呢。看到正面的图有没有？它一个圆圈，它是一个空白嘛，放空，放下，放空啦，不是放下，放下是要化解事情不会消失，但怎么样？放下。旁边的藤蔓啊，有没有？旁边的藤蔓这枝条，它可能会沾到一点点，但是怎么样？但基本上还是要让它怎么放空所以这一段话的最后面，哪怕只有10分钟也好不要再玩手机啦这个别人都找不到你，甚至手机都放在什么抽屉里，10分钟也好，怎么样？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，这叫做什么？安全地带，安全地带。因为很多这个不管是单身或是投入家庭的人，他会觉得他24小时分分秒秒都被绑住。问他说有没有5分钟，有没有10分钟，稍微休息一下，他说没有。可是真的没有吗？就逻辑上来说。不太可能嘛，24小时你说5分钟都没有，但是就实际他的感受的层面，他真的觉得分分秒秒都被捆绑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反而要怎么样？要特别的创造一个安全地带。现在 7 很方便呐，他都有坐着可以喝点东西啊，放空嘛。那你家里也有什么？也有一个可以准备一个小小的角落，小小的角落，那边就摆着一个平常就会摆放的椅子，但是你就告诉自己。每天的某一个时段，哪怕是只有5分钟，坐在这椅子上面，可以稍微放空一下，不要滑手机，不要滑手机，也不要想事情，不要把这个宝贵的时间花在难过或是开心的事情上。你说，我开心的事情也不能想吗？你其他时间很多时间可以想，我就专心的调整呼吸，坐在这个椅子上。